胡秀華先師係茅山派好重要嘅一位祖師，白蓮真心教、青竹教、鐵頭太子教等亦以胡秀華先師為開山祖師。另外，台灣嘅天和門喺禮請歷代祖師疏文入邊，胡秀華先師亦都列在其中。胡秀華先師寶誕為農曆8月23日。相傳先師生於明朝年間，愛穿灰白袍，吸灶煙，文武全才，係名秀才，精通醫理符法、五行術數。傳說胡秀華先師自幼無父無母，生活異常艱辛，常受別人欺凌。某日，先師喺江邊，忽然有一條巨大鯉魚浮出水面，同佢講：茅山有法顯不盡，學法快跟來來。先師就跳咗入去魚嘴入邊，然後鯉魚就帶住先師去到一個山洞，洞入邊有位道士見佢身世可憐，就帶佢返茅山收歸其門下，傳授佢茅山道法。先師道業修成之後，下生雲遊四海，普度眾生，贈醫施藥，驅邪鎮煞，均不收分毫，傳道足跡遍及大江南北，拜其門下修法弟子不計其數，修為已達法主之境界，為茅山法主之一。相傳先師傳教至南洋，因遇到一位降頭王以邪術害人，便與其鬥法，749日仍未分勝負。喺呢個時候，先師嘅法器乾坤袋不慎跌落，降頭王企圖借此機會擊敗先師。天邊飛來一隻白鶴，擔翻個法寶俾先師，終反勝降頭王。從此降頭術法不得跨越五湖四海，只能作用於東南亞一帶。時至今日，降頭術只能盛行於當地。因為鯉魚同白鶴君喺先師最危急嘅時候曾經出手相救，便立下教規，後世弟子永不得乘用鯉魚與白鶴。經此一役之後，先師聲名遠播，根據學法嘅門徒亦都越嚟越多，被稱之為胡家法。門派為玉豐太上老君茅山法主胡祖烈善先師傳下白蓮真心教。